我给流浪猫做了一个童话里的橡果猫屋。我邻居在他超市的货堆里发现了一窝小猫崽儿，天哪，漂亮的小梨花，还有一只小三花，好可爱的小分头，还有个黄脸蛋儿。几个小家伙的妈妈也回来了，一起打包带走。院里的猫猫实在是太多了，只能先委屈你们在这里待几天。之前在网上看到了这个 AI 图片，想着要是能把这个改成猫窝，肯定特漂亮。说干就干，买了一张木板，在打印店打好的设计图贴在上面，用线锯按照画好的图形全部切下来，整整切了一上午，切了这么多。接下来就像我们小时候拼的积木一样，把框架先组起来。这个橡果的肚子像不像一个大鸟笼？这笼子也管不住我呀。切一段水管做顶部的支点，现在组装的是橡果的大帽子，把帽子扣上去，橡果的基本形状就出来了。用这种软一点的木皮切成一条一条的形状，把整个橡果都包起来。一到饭点就知道自己要零。今天咱吃这个歪耳朵美毛猫粮，这是淘宝双11搞活动给你们买的，到手才90多，还送了很多赠品，比平时优惠大几十。再给你们尝尝这个能量怪兽主食猫条，全是优质蛋白，营养更丰富。还有我院里这些毛孩子平时喜欢吃的大食怪主食猫条，价格也划算，都多囤一些。现在淘宝主页搜索一键召唤毛孩子，就可以进入毛孩子专属的活动会场，里面各种零食玩具，价格都很合适。家有毛孩子的快去看看。你们先吃着，我接着做猫窝。现在木板上把橡果的叶片画出来，一共裁了90多片，一层一层的固定在帽子上。这做的是个啥呀？这咋还有个洞呢？谁刚才在掏我屁股？在柴火堆里找一根木头做橡果上面的小揪揪，接下来给橡果刷上环保漆，从浅到深，一层一层刷出叶片的层次感。橡果肚子这里用木纹刷拉出木纹的效果。等漆干后，给猫窝掏出一个小窗户和门，门上面安上一个小遮雨棚，这样看是不是特别像童话里的小房子？再做一个底座，把橡果猫屋固定在底座上，在里面铺上软软乎乎的垫子，给三花一家打造的橡果猫屋就能交房了。我要怎么说你才能在乎我？这秋天的风也把你带远了，只这一点点的过，我们没改变什么。这份寂寞也希望你真的懂我。我用一个大水桶给猫咪们做了一个手摇式的猫砂盆，之前给它们做了一个抽拉式的猫厕，因为院里的猫咪太多了，一个厕所不够用，地里也拉得到处都是，一收拾起来就是小半天。正好前几天看到一个博主做了一个猫砂盆，挺喜欢的，我也尝试着给毛孩子们做一个。在废品站找了半天的材料，找到了这个水桶还有几根钢管，先用角磨机把水桶的顶盖切掉，拿着顶盖比量着在木板上画个圆儿，就给它切成这种形状，正好严丝合缝的盖在水桶上，用马丁枪固定住。废品站淘来的这些方管也切成合适的尺寸，给它连接起来，做个猫侧的支架，上面放上4个小滑轮，把水桶放上去试一下，猫砂盆的雏形就出来了。毛孩子们已经睡上了。接下来制作关键步骤，把这个筛网折成90度角，是为了方便固定。把它放在桶里，再放一块木板，用螺丝固定住，在桶上再开一个洞，钉上2根木条，它俩的作用就是让猫咪的粑粑顺着这个洞口过滤出来。干着干着又下雨了，今年这个雨水特别多，给它搬到雨棚下面去。中午回去看看家里隔离的毛孩子，每次回去都一地猫砂，像我这种多猫家庭带来的清洁问题，就让吸力超强的他来帮我吧。猫砂都能直接吸进去，不会打飞或回吐，日常打扫一遍就干净了，成团的猫毛也不用担心。超强吸力的直吸风道，机身不会残留灰尘，不用2次手动清理，垃圾抽进基站3升的抗菌尘袋，100天倒1次就行。家里收拾得干干净净，继续回小院干活了。在桶的外侧再加几根木条，做了一个小把手，这样转动起来就省力多了。我也是第一次做，不知道能不能成功。倒上猫砂试试效果怎么样。这个高度猫咪可以轻松地跳上来，不用再另外加小楼梯了。这一会儿功夫已经有好几只猫咪光临新的洗手间了，咱们来看看怎么样。往一侧转动，没有结团的猫砂就会顺着筛网漏下去，粑粑就会过滤出来，顺着洞口掉下去，再也不用手动铲屎了。再往另一侧旋转，就方便更换猫砂，这样一个防雨防雪的猫砂盆就做好了。看着小家伙们能安心的上厕所，再也不用风吹雨淋了，可以尽情的便便了。我用一块木板和30公斤地胶做了一个岛屿茶台，不光有海有浪，
还有小船和我的海草房。在网上淘了一块木板，当我看到它独特的造型，这不就是我居住的小岛吗？把它做成一个茶台应该不错。先切一块木板，在木板上画一个圆，在倒地胶之前需要用透明胶带打底，这样有利于后期脱模。用许浮板围成圆形，切一些三角木片做支撑。再打一圈热熔胶，防止漏胶的工作做得足足的，毕竟这滴胶还挺贵的。倒滴胶之前，先给我的小岛装饰一下，刷上白乳胶，撒上草粉，让草粉粘在上面。河流桌上加草坪，我是第一个尝试的，不知道能不能失败。再种上几棵树，放上我的海草房，还有一个小岛的标志性建筑物——灯塔。接下来重要的一步来了，按照3:1的比例调一下滴胶。这送的工具太费手了，咱还是用筷子自制一个工具。果然是用对工具，效率翻倍。滴入蓝色色精，调出大海的颜色。这调出来是蓝色，倒出来怎么变成绿色了？再把蓝色调深点，这次颜色对了。为了防止开裂，每次倒胶不超过1厘米，做好防尘，等待24小时。倒第二遍胶之前，放一艘搁浅的布鲁维斯号。其实好多小伙伴都不知道的是，站在鸡鸣岛上也可以直接看到这艘巨轮。去海边抓一把沙子，沿着海岛打造一圈沙滩，稍微修整一下，让它看起来更加自然。就这样，每隔24小时倒一次胶，调一些白色的滴胶，用它来打造海浪。第一次做河流桌，果然还是要翻车。别人吹出来的像浪，我吹出来的像……在白色色精马上浪费完的时候，我终于成功了。放上小渔船，你们要是来找我玩，就坐这个船来。最后再倒几遍滴胶封起来，彻底晾干3天就可以脱模了。不出意外，这个时候要出意外了，脱模也这么费劲，木板都掰折了，雪浮板忘记贴胶带，是彻底抠不下来了。不过方法总比困难多，用角磨机给它磨掉就可以了，再把边缘修整一下，接下来就可以打磨了。砂纸从80目到2000目，打磨了一整天，终于打磨好了。现在我的岛屿茶台就可以使用了，自己动手还原一片干净的海。可是这是我给院里的流浪猫做的工具房猫窝。一大早，邻居给我送来了一麻袋的小猫，这也太小了，看样子也就刚满月。在麻袋里待了2个多小时，身上全是排泄物的味道。一共6只，这小家伙还奶凶奶凶的。邻居说我要是不要，就把它们放到山上自生自灭。这么小，在野外肯定活不了，我就把它们都留下来了。这一只有点口炎，给它喷点消炎药。好了，都洗干净了，先给你们拿点罐头吃，在洗手间待一会儿，我去给你们找个地方住。住院部隔离了几个小病号，没有地方。餐厅2楼都是大猫住的，也不行。要不用这个改造一下吧，这是我还没有做完的工具房，原本是要放我的电动工具和猫咪用品的，那就先改成猫窝，让这些小家伙们住吧。今天刮大风，没有船，没法出去买防雨布，为了能让小家伙们早点住进去，找了一块装修剩下的地板革铺在这里，剩下这点也不够铺另外一侧了，用之前做猫窝窗户剩下的透明桌布替代一下，宽度不够，用防水双面胶拼接一下。这次用的油漆是上次做猫树上的小木屋剩下的，也不知道这个配色你们觉得好不好看？这一色还是可以作为工具房的。另外一侧做个双层可移动的隔层，层板这里留了一个猫洞，先让这些小家伙暂时住在这里，以后还可以随时改成工具房。之前设计的这个工具房没有预留窗户的位置，只能在背面给他们开一个小窗户通风。切几个木条，把不锈钢纱网固定住，这样既透气还能晒到太阳。过来接几个小家伙住新窝，这个碗舔的还挺干净。用温水泡点猫粮给他们。最下面这层还可以放点猫咪的生活用品。再给工具房装饰一下，切几根小木条组合在一起，就变成一个小风车的形状，中间钻上孔，两侧安上小轴承，就放这里吧。这个工具房猫窝就算完工啦。希望这些小家伙们在院里能够健健康康的长大。等风来，起风吹向大海，到天空之外，你以为飞鸟不知疲惫，只往前飞。这是前几天给院里的流浪猫做的自助喂食器，好多朋友想要，今天出一期详细的制作过程，动动手都能学会。去五金店买这种直径11公分的水管，可以让老板帮忙切好尺寸，分别是70、56、35、35公分。准备2块木方，把管卡固定在木方上，把70公分的水管固定在管卡上，切出长50公分、宽10公分的金石口。
拿35公分的短管对着进食口的背面比量一下，给水桶留出摆放位置，用钻头钻一个标记。拿开孔器在进食口背面开2个下料口，用大1号的开孔器在35公分的短管上分别开1个孔，取一个11公分的盖帽，微微折一下，塞进短管里，倾斜一下角度，用短螺丝固定一下，猫粮就会顺着这个坡度流下来，把它和进食槽对齐。用这种高强度焊接胶把连接的位置粘连起来。拿出56公分的水管，切一条宽11公分的作为盖板。拿出一根2公分粗、90公分长的细水管，把它和刚才切的盖板连接在一起。先拿一个3/2的水管接头固定在进食槽一侧，等胶凝固后，再把盖板穿进去，固定另一侧，这样盖板就能实现旋转开合了。在进食槽后侧木方上也粘上水管接头，切2根50公分的细水管，10公分处折弯成90度，穿进接头里。切一块73公分的木板连接在水管上，作为猫咪的踏板。在盖板水管两侧分别打上2个螺丝，用一根结实点的细绳在水管上绕一圈，跟踏板连接管绑在一起。在盖板中间打一根长一点的螺丝，能起到限位器的作用。小一点的猫咪也能踩动踏板，两头用盖帽封上，猫粮就不会露出来了。我的饭呢？咋没有呢？最后给水桶喷上自喷漆，这样猫粮不会晒坏。进食槽也喷上颜色，能与自然环境很好的融合。提前钻好了孔洞，打上螺栓，风就吹不倒了。这个防雨防晒的猫咪自助喂食器就做好了，给它们放到流浪猫出没的地方，在外流浪的毛孩子也能有一口饭吃了。把这猫粮在踏板上，它们就过来了，来了2只，吃上了。哎，它打开了。完了完了，来了一个穿白大褂的，快跑啊！快放开我，上帽了！拜拜了您嘞！宠物医院的孔院长带着厂家赞助的疫苗来给小流浪们送爱心了。穿白大褂的骗咱们打针的，别过去！你们将来绝育也是超级高的一笔费用，一个一个抱过来，然后我正好大体看一眼检查一下，然后如果没问题的话，咱就给它打。先来。好多小母猫啊！它们一年最少生个3、4窝。还有穿一款蓝猫了，这大肚子，吃个3、4顿。你这个太胖了，你这吃的！哎呀妈呀，怎么那么乖呀？这个小男孩还打呼噜呢！哎呦，这边还打上铃了。够的社会化训练。对，这个叫小老头，是前几个月出车祸被撞的内脏出血了，来的时候精神状态特别不好，现在完全好了，也长胖了。这个将来可能长个大个。这只小光明收养的时候是在垃圾堆里捡的，当时眼睛都快失明了。好多了应该是吧？发现营养的每一个的毛发都很亮很滑，就是这个小肚腩，就是营养好。屋里还有2个小家伙，也得把疫苗安排上。哎呦，这屋子让你俩给造的。用这个洗地吸尘器打扫一下吧，猫砂轻松的能吸干净。这个绿光一照，能把肉眼看不到的灰尘一扫而光。猫咪打翻的牛奶碗，用这个洗地刷头就能拖干净了。最喜欢的这个宠物刷头，一边梳一边吸，家里就不会猫毛满天飞了。妈妈，你尽管打，不耽误我炫罐头。这个是偷着跑出去吃渔民家的鱼，嘴被鱼钩给勾住了。啊，就你挂的鱼钩。然后以后就给它起名叫钩子。小奶牛，你非得使劲挣扎，挨了2针不是？打过针的猫咪都带上脖圈，免得打虫了。除了几只生病和之前打过疫苗的猫咪，一只不剩的都打上了。厂家还给咪咪们发了小本本，这以后就是他的一个身份证，做一个记录。既然养了它们，不能只是给一口吃的这么简单，让这些小家伙们在疫苗的保护下，以后不再遭受疾病的威胁。看，都在这吃啊，这对儿，你啥也不是，你抢不上。来，看这儿，看这儿吃，跟他们抢啊！哎，长这么大体格了。这是我花600块给流浪猫做的小木屋，你敢信？之前做的简易猫窝没考虑到避雨问题，猫粮经常被打湿。看了下网上木屋的结构，这价格也太吓人了。那咱就自己动手，在去年种菜的池子里给猫咪们做一个吃饭避雨的小木屋。木头提前碳化一下，先挖4个坑，再立4个桩，打上固定支架，保证横平竖直。水泥凝固，地基就算打完了。第1层猫咪餐厅用木条做个整体框架，我先来检查下结不结实，再切割出不同形状的木板铺上去。哟，翻车了！这自学没成才的木匠确实手法不行，这样补救一下就可以了。2层同样用木条打好，把上面多余的木桩切掉。最上面我准备做个简单漂亮的斜房顶，要先算出边长和角度。妈呀，上学时候学的勾股定理都用上了。把房顶和侧面全部打上支架，2楼的木地板也铺上，中间留了个小洞。
2层阁楼用木板做挡板，开了3个小窗户，这样不闷还能晒太阳。先刷上白色木蜡油，加个楼梯，猫咪们上下楼就方便多了。用木条做几个田字形小窗户，窗户和房顶刷上粉色木蜡油，防腐木配少女粉色，大胆尝试，看看能不能翻车。接下来就是上房顶的环节了，我采用的是一片压一片的结构，我想这样应该能防雨吧。完了，又翻车了，两边没有对齐，漫漫木匠路总会错几步。正经木匠误差在1毫米以内，我能把误差干到1厘米，重新安装就好看多了。这几个小家伙看来是饿了，走去新餐厅吃饭。这大猫能直接跳上来，这几个小家伙全跳到水缸上往餐厅里蹦，这有点危险，得在侧面再加个楼梯。餐厅四周再做一圈围栏，防止毛孩子打闹的时候掉下去。去仓库找了一张长毛的木板，打磨一下，先切出一个圆形，再给它1分为2。你们猜这是啥？这个就是猫咪可以趴在上面晒太阳的迷你小窗台。买了几根竹子，哎呀，里面好多灰，一劈2半，就是猫咪们的饭碗了。下面这块地也别浪费了，种上猫草。买回来才知道，这不就是麦子吗？真是换个叫法，价格翻倍。这个小木屋就算完工了，你们喜欢吗？希望你被这个世界爱着，希望你笑里是真的快乐，希望你遇见过山的浑浊，眼里依然有海的清澈。家人们呐，我厨房的墙塌了。嗨，我是王颖，这是我在海岛上月租400块的农家小院。这不前几天我刚把厨房地基打好，墙面也砌了起来，然后就出岛买材料去了。这才刚过1天，我这回来一看，这一地的碎砖头，我的心都碎了。这边墙还在，这边墙没了，重新砌起来吧。但凡事咱得吃一堑长一智，拿根木头把墙顶住。求求老天，这几天千万别刮风，趁着老天爷给脸，抓紧把厨房建起来。别管我是冷都清还是清则冷，别管生活平不平淡，哪怕全是风，就让日子过得糙，可是我很猛。你要跟我冷个里，我还你个里个冷。别管你是奔波吧还是八波奔，别管脸蛋漂不漂亮，照样人。就算脑子转得慢，坚持我也成。没跟你冷个里，你别跟我里个冷。拉不动。你是天边最美的云彩，是我，我的心我。却叮叮当当，梆梆梆梆，油盐酱醋锅。要展翅高飞，就飞出了我自个儿。要展翅高飞，就飞出了我自个儿。我给院里的流浪猫做了个3层的隔离室。今天我要出门办件大事，你们几个在家要听话呀。这3只收养的小流浪前段时间发情了，我把它们隔离了半个月。这个给流浪猫做绝育。哎呀，这个暴脾气，还得4个人按着你。你们2个表现不错，回去给你俩加鸡腿。3只小可怜依次完成了喵生大事儿，遭这一次罪，以后咱就再也不用受苦了。医生说要在这观察1个小时，趁这个时间去建材市场买点木板，回去给他们做个隔离室。由于我的车太小，只能现场把木板切开拉回去。听医生说，刚做完绝育的猫咪容易应激，所以这次我给他们做一个有安全感的隔离室。切好的木板铺在底部架子上，背板和侧板用这种 L 型角码连接。在去年给原住民盖的房子里拆下这个当模板，裁出一个小猫头的形状，用砂纸打磨一下，这个就作为隔离室的窗户。正面这里同样开一个窗，我准备设计一个大门套小门，从中间1分为2，小门按照我院里谷仓门的样式来做，在大门中间画个圆，这里就是小门的位置。去年装修这个小院，我和木工师傅偷学了不少手艺，今年终于有用武之地了。把小门切成4片，在柴火堆里找了个木条，把木片连接起来。接下来就开始装门了，用修边机在木板侧面开槽，边缘再修整一下。这样做的目的是让木板之间能够严丝合缝。先把大门装上，再装小门，大门打扫卫生，小门喂水喂饭，盖上顶板，第1层就做好了。前
前后都留出小窗台，防止潲雨。第2层的做法和第1层是一样的，不出意外，这个时候多半是要出意外了。按大门的时候，发现小门切反了，看来偷学来的技术还不到位。不过方法总比困难多，在另一侧重新开槽，这样就对了。我这手艺要是出去给人家干活，不但工钱挣不着，没准还得赔人家一个门。接下来我最喜欢的工具上场了，把窗台的直角修成圆角，是不是很好看？之前家人们说餐厅的配色很好看，这次又换了2种颜色，不知道效果会怎样。给小猫头戴个蝴蝶结，用亚克力板封上，窗户就完成了。屋顶的结构还是和餐厅一样的斜房顶，之前铺房顶的时候，左右两边铺劈叉了，有家人告诉我拉根线儿。我今天试了一下，果然事半功倍。还有家人说之前的房顶空间浪费了，这次我给加了一个小门，正好可以放一些猫粮和药品。看来大家都很有生活经验，把3个小病号的生活用品放进去，几个小家伙住在里面，每天都能看到夕阳与大海。小院的住院部正式落成。往去过自远了，一路升华，目送那时的梦抵挡过风沙。今天咱吃个乳山牡蛎，平面朝上，肚朝下，放锅里。冷水下锅，冒气3分钟就好。昨夜是自月上枝头，谁为谁心疼？一杯浊酒浇在心头，谁让谁醒了？只剩昏我们调点蘸料。还真昏真空，阴差人别天地分别，谁成了英雄？风寒宫阙之中，锁着他的金红，玉如花映霓虹，问他雕梁画栋，只愿晨鼓暮钟，花得一丝到了吃牡蛎的季节了，桃纷涌层重，许他遗恨相思愁。日暮平湖化作一山，魂萦尘间奈何独身不由几几分。我们再做个炭烤的。花间落花飘离西山，途经缠住我承载的无君山。昨夜是飞月上枝头，谁为谁心疼？一杯酒浇在心头，谁让谁醒了？只剩魂的微微的我，还是魂真空。他人昨天地分别，谁成了英雄？风寒宫阙之中，锁着他的真容，玉树花映霓虹，问他雕梁画栋，只愿晨鼓暮钟，花得一丝温柔，云涛翻涌层重，许他遗恨相思愁。日暮平湖化作一山。带你们看看我给流浪猫做的海鲜月饼到底有多香。哎，过节了，想不想吃海鲜？长这么大还没吃过海鲜呢。汤圆，去跟我采购去吧。没看我俩正甜蜜蜜呢吗？回头就把你铃铛摘了。渔船都回来了，哎呀，这人还真不少。刚上岸的海鲜肯定是又鲜又便宜。螃蟹多少钱一斤？哎呀，130。130。这条大鱼应该够30多只猫崽子吃了。这个虾很鲜，好吃不长肉，给自己来点。这个好像叫海兔，剩这些都带走。再去买点菜，这些都是猫咪能吃的蔬菜。肉也来一点，牛肉、猪肉。哎妈，这造型还挺别致啊！来点鸡肉、鸡肝，再抱个大西瓜回去，顺便把快递也取了。崽崽们肯定饿了。大咪又在等我呢，孩儿们，我回来了。所有食材都洗干净，先把肉和蔬菜都蒸上。趁着蒸肉的功夫把快递拆了。天气凉了，在得物上买了一个户外冲锋外套，版型宽松，男女胖瘦都能穿，出去旅游穿也很实用。新人到手才39，得物大牌潮牌款式多，商品全。我还趁活动买了同款印花小白鞋，超好穿。同款我放左下角了。现在还能抢 iPhone 15，都是品牌直发，正品有保障，还有7天无理由，放心买。鱼直接放在锅里炖，咪咪们不能吃盐，直接白水煮就行了。太鲜了，这是大海的味道。一群小馋猫都被香味吸引过来了。第一道菜好了，旁边还有几个没挤进去，我给你们抢点出来。来到这边吃。眨眼的功夫，一条大鱼就炫光了。
给你们翻个面，把肉和蔬菜加点肉汤搅拌成糊状。海兔搅碎后，墨汁都打出来了，和蔬菜一起搅拌搅拌，做成月饼的形状，每个里面塞上一个虾仁儿。第二道菜好了。妈妈，我想吃西瓜。那给你们做西瓜汁儿喝吧，没有榨汁机，可我工具多呀。一看这个颜色，小家伙们吓得不敢靠近，只有蓝二为了安慰我，象征性的喝了2口。也许只有养猫的人才懂，一开始以为养了一只猫，后来发现是养了一个孩子。希望明年的中秋，院里的毛孩子一个都不少。就借着月光，再与你对望。哎呀妈，吃真香！崽子们，我来啦！今儿不忙，给院里的毛孩子们整点硬货，昨儿吃剩的馒头当饵料。哎呦我去，这帮小土匪，这是捞鱼还是捞猫啊？看见吃的就不要命似的。你们能理解每天后面有一群跟屁虫的幸福感吗？你看，鹅妈妈还带着一群小鸭子。走你！院里这2个太阳能灯坏了，咱也利用起来，给它改造个捕鱼神器，借你们点口粮当鱼饵。为保险起见，再甩上一杆，东方不亮西方亮。老板，这鱼怎么卖？这鱼看着比你还重，我试试能拽动不？起锅烧水，先把鱼下锅。走，咱去池塘看看能收获多少。哎呀，猫粮这瓶都吃光了，就抓到1条小鱼。这瓶里放了点玉米，还有个4、5条。这地笼是捅了鱼仔窝了吗？毛孩子天生爱吃鱼，闻到味儿全都围过来了，赶紧下锅。这还有个意外收获。啥时候开饭？给我整1瓶。去看看鱼熟了没有，大鱼小鱼一锅出。哎呀，偷吃被发现啦！这汤肯定老鲜了。走，开饭了。知道上去的路，找不到下来的路。一会儿吃点鱼补脑哈。有些猫抢不到，我也把这个鱼给它们分一下。咦，你要给我端哪去？都慢点吃，池塘里有的是。看小家伙们吃得多开心。三彪，你怎么不吃啊？这孩子挺可怜的，没了1条腿，也不敢上去抢。上期视频好多朋友说他长得像悟空，好像是有一点点像。看这个吃的直哼哼。鱼块好吃吗？这没一会儿，1条大鱼就炫光了。给你一块。你不要过来！吃饱了吗，小奶牛？这盘吃干净了，看看鱼刺全吐出来了。果然，猫还是天生会吃鱼啊！哎呀，我妈今天开饭也太晚，刚跳下来有点崴脚，坐稳了，我要加速了。哨一驾到，通通散开。我妈喂我呢，把你那臭嘴拿开。今儿不忙，翻出闲置好久的捕鱼神器，去池塘里搞点不要钱的河鲜，给崽崽们加个餐。家里吃剩的窝头当饵料，鱼特别爱吃。这群小家伙是真好养活，连掉地上的窝头渣也不嫌弃。都回去等着吧，水边危险。这些跟屁虫走哪儿跟哪儿。呀，第一网就收获不少，有鱼还有虾，先到盆里养着。我先尝尝鱼汤鲜不鲜。再下上一网，把绳子系紧，别让大鱼给拽跑了。趁这功夫去超市采购点食材。看看我这4线小城市的物价，这能对劲儿吗？扭脸我就去了村里大集，还是这里的东西经济实惠，买点菜，顺便再买一个扫帚，回来路上再薅点自家地里的食材，纯天然无公害。今天这风向不太对，呛得我直流泪，还是得转移战场。先给咪们的食材蒸上，再给自己炒个麻辣香锅。我家这款小米煎盐机速度真的快，1秒钟吞掉油烟，呼呼就抽走了，而且是后清不扑脸的。以前炒个辣椒呛得满屋跑，现在根本不用躲，完全不会被呛到。这是因为它用的气旋黑科技，能够有效的吸除看得见的油烟和看不见的气味分子和 PM2.5， 而且实时显示 PM2.5， 爆炒数值依然很低，下厨更健康安心，而且特好打理，无油网，做完饭随手一擦就干净。菜都准备好了。去池塘看看有没有大家伙。哎呀，这次有大货！这黄色的是什么鱼？从来没见过。别抢！院里的猫也是第一次看见这么大的鱼，抢了1条，撒腿就跑，真是没出息的样子。这几条鱼好像还怀着宝宝呢，先给它们放回去吧。拿点鱼跟母鸡换点蛋，忙着呢。烦死了！呀，
还真不少。蛋黄给崽子们吃，蛋黄留着我吃。把所有食材加上肉汤，用搅拌机搅成糊状。看师傅馋得不行了，一直蹲在这儿看。先给你们来点玉米吃，真是一群好宝宝，从来不挑食。把打好的肉和菜和在一起，看着有点像蟹黄，还挺有食欲的，团成一个个小丸子。给小家伙们开饭啦！看着他们津津有味地吃着我亲手做的猫饭，所有照料的小辛苦化作满满的幸福感，真的一点都不觉得累。我给院里的几十只猫咪做了一面干饭墙。最近不知道是不是季节的原因，一到饭点就下架，看看招财身上和脸被揍的，加上元宵，这已经是这个月第3只进医院的了。猫咪受伤我心疼，钱包空空我也遭罪。经过这几天的冥思苦想，还终于让我想到了一个解决的方案，给他们做一面干饭墙，自己吃自己的，互不打扰。用木板做了一个底座，装上万向轮，一共安了8个。试试承重力怎么样？这简直太好玩了，我和咪咪们都玩得乐不思蜀了，还是得抓紧给他们做了，要不然天就黑了。在木板上打上表格，标记好洞洞的位置。哎呀，咖啡，你可真腻歪，帽子都给我撞掉了。用锯子沿着画好的线切出来，我们就得到了一张洞洞板。先在底座上安装一块背板，这里加了龙骨，可以给层板起到支撑的作用。中间部位开2个小猫洞，安上楼梯，大小正好，都能顺利的上下楼。在洞洞板上安上亚克力当窗户，这是干饭墙的正面，把它连接在主体上，每层可容纳8只猫吃饭。我先替它们试试结不结实，这100多斤完全没问题。侧面封上木板，另一侧可以打开，方便我打扫卫生。小洞口是猫咪吃饭的地方，下面这里是入户门，上面有2个采光的窗户，再刷一层防腐木漆。很多家人担心有甲醛，我选的漆都是环保的，即刷即住那种，几乎没有味道。接下来开始封顶。这移动的干饭墙是不是挺好看的？切一些木板再装饰一下，一共切了192片，依次安装在屋顶上，这样是不是更漂亮了？看这绳子弄的，快起来，来，我要用把。最后做饭碗的支架，切木头这活灰太大，大家一定要做好防护措施。把碗放里边大小刚刚好。我饭呢？怎么没有啊？把支架安装上去。这些小家伙看我拿出了1摞饭碗，全都围了过来。别着急，一会儿咱去新餐厅吃饭，开饭啦！看着这些咪咪大快朵颐的模样，心里满是温暖。吃完饭，一个个原地睡觉了。以后这里就是小流浪们的第2食堂了。月亮悄悄划过小山坡，一座座，月光慢慢悠悠温柔的洒落。我小院西边的孙大爷每天都站在自家的平台上看大海，我很是羡慕。我和大海的距离只差一个大爷，所以我才有了一个大胆的想法，把原本要改造成厕所的小耳房从这样变成这样，打造一个类似于岛上孤独城堡一样的无敌海景星空房。经过我与相关部门和村里还有孙大爷的沟通，得到一致同意，那么就开干吧。沙子、水泥、石子儿、木料都还是先运到岛外，再用吊车装到船上，然后运到岛内码头，再用我的小铲车运到村里大院集中存放。需要什么再用小铲车一点一点的从大院运到小院。挖地基挖出来一块上面还带花纹的石头，大家有认识的吗？这个叫过门石还是什么？把拆下来的石头先堆到一边，以后用得上。再把建筑垃圾用小铲车清理出去。在这个小岛上，连垃圾场的景色都这么令人心旷神怡。清理房顶的时候，又发现一大片报纸。在那个物资匮乏的年代，墙面都是用报纸和日历做装饰。这竟然是58年的报纸，还是彩色的。毛主席说，现在不是西风压倒东风，而是东风压倒西风。接下来就是挖沟、埋水管、做圈梁。估计我这小院改造好了，我也会盖房子了。1楼依旧是改造成卫生间，把洗手盆、马桶、淋浴的水管都预留出来。麻雀虽小，但咱得5脏俱全呢。屋内也要下挖10公分，地面是粘土层，很坚硬。在一旁看师傅用电镐很省力，我也来试试。在打混凝土前，先在院子里搭个简易的小帐篷，把屋子里的工具搬到这里，这样我就可以搬个小凳子在这里办公了。用小铲车把搅拌机放进门洞，一头添材料，一头出混凝土，真的是既轻松又省力。这种土建活我是真帮不上忙，只能浇浇水，控制一下开关。
浇筑好的地面以后是用微水泥、瓷砖还是木地板，暂时没想好。大家有什么好主意没？很多朋友问，为什么不全部推倒重建？拆了重建固然省事儿，但失去了胶东原有海草顶、石头墙的文化特色。这房子毕竟有130多年的历史了，并且很多朋友也认出来了，我这小房子是13年《爸爸去哪儿》的1号草莓房。从改造开始，经常有游客来打卡，改得面目全非了，小伙伴们该找不到门了。所以咱就得新与旧的结合，既要古朴，还得能生活，不是？花了不到2万块，给我的房子做了一个海草顶，感谢来自全国各地朋友们的祝贺。之前说过，这房子的海草顶要7万块，现在省了5万。这几天下岛购买材料，赶上威海下雪，又静默在家，没有办法施工，正好跟大家聊一下小院从开始到现在朋友们比较关心的一些话题。我这海草房因为属于村里的宅基地，不允许买卖，以每年5000元的价格租了10年。这座小岛属于4A 风景区，所以我租的是友情价。岛上66户居民，大多数的房子都做成了渔家乐和民宿。我这小院是王岳伦和他闺女住过的，算是岛上的明星房，游客必打卡地。可为什么没人把它变成民宿？因为太折腾。房子大概是50平，院子是100平，这么小的房子，看看这改造中的样子，你们就知道它有多麻烦。之前讲过，在岛上的运输和人工费可是陆地上的好几倍，岛上民宿的价格从100元到1500元不等。按照我想象中的样子改造，预算大概是35万左右，所以做成民宿的话，我就没地方住了。关于小铲车，很多朋友不理解，改造个房子有必要买铲车吗？购买小铲车花费27800元，运费900元。从小铲车上岛那天开始到现在，共运材料30船，每船运费300元。每船卸下来的物资，小铲车大概要跑8到10趟运回小屋，清理建筑垃圾和运混凝土与重物。小铲车干了多少活没记录，只记着到目前加了6800块钱的油，这才只是完成了个封顶。乌拥岛上的铲车费用是200元1小时，等待也算时间。有没有懂的朋友能预估出到目前为止雇铲车的话是多少费用？再说说这海草顶，既费时费力又费钱，成本远高于砖瓦房，后期维护起来也很麻烦，这我都知道。可岛上海草房都不到10户了，我想这个小房子在我手里的时候，我总得把老祖宗的传统保留下来，这也算是我个人的一个情怀吧。现在的海草行情是4到6块钱一斤。至于前面说做海草顶省了5万，那是因为我的海草大部分用的是原房顶的，邻居拆房子送的，岛上山里捡的，还有垃圾堆里淘的，总共凑了大概7000斤，再加上房梁也是原有的，所以省这5万块是这么来的。那不到2万块是请了10位师傅，6位帮忙的，3天时间包吃住，一共花费19750元。那还有好多朋友说为什么不推倒重建？我也知道推倒重建省钱省力，但毕竟这是100年老宅，在尊重历史的前提下，用现代的工艺保留原有的墙体，修旧如旧，我觉得这钱得花。好了，大概就这些，还有什么想问我的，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期见。